好像今天是第3堂哦，新学生呢。对啊，我看过前2部的影片，可是我还是不会剪音效的部分，所以想要请教一下。你是指说加音效的部分，对不对？对，加音效。第3堂就教你怎么上音乐。像我们都剪完之后，有时候有一些词我们要上音效的话，你可以从这里看，这里有一个音频，点下去，它这里有音效跟音乐，那音效在这边，它这边可以里面很多内建音乐。对，然后像有时候你可能会想说我要惊讶的音效，你可以直接打，直接形容这件事情就可以了。对，可以尝试。哇，然后可能点点看，可以听听看。如果这是你喜欢的，就使用。那个星星是什么啊？星星是我觉得这个我常用，我就把它常点，我的最爱。然后它就把它收藏起来。你看哦，我在这里收藏里面就会有我常用的音效，音效全部上完，总要有背景。